圣马雕社区进行会是由一群蒙神呼召的美国华裔基督徒组成的信仰纯正基督教会，宗旨是以真诚分享主耶稣的爱，以仁爱服务社区，以忠信培育信徒。这里有神的同在，有人间真爱，这里是人生港湾，是清新家园。欢迎有粤语、国语和英语的聚会，欢迎您和您的亲友光临。朋友们晚上好，欢迎收看我们的节目活出精彩。法国的著名艺术家罗曼·罗兰说，没有伟大的品格就没有伟大的人，甚至没有伟大的艺术家。我相信他的这句话道出了品格对人生的影响。今天晚上我们的节目要与你分享如何来建立一个优秀的品格，活出一个品格的精彩。我是圣马雕社区进信会国语部的传道魏开勇。大家好，我是朱珍妮，是圣马雕社区进信会的主任牧师。今天晚上当我们谈到品格的时候，我想相信这一个题目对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关系。基督徒相信我们人类是按着神的形象被创造的，所以我们有良善、有尊贵的一面。但是因为我们人也有自我中心和人性的软弱，所以我们也要面对罪恶的问题。耶稣基督来到世上面就是要帮助我们脱离这个罪恶的捆绑，赐给我们一个新的生命，让我们可以有这个方向、能力去建立一个美好的品格，让我们可以过一个丰盛的生命。愿意今天晚上我们大家一同的来学习。好，谢谢朱牧师刚才提到了品格可以建立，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美国总统林肯也说过一句话，他说品格是树干，而你的影响力就是树荫。也就是说，你的人生有多大的影响力是因你的品格支撑起你的影响力。所以今天晚上呢，我们就要一起来讨论这个品格可以建立，但是如何建立，它又跟我们的信仰有什么样的关系。其实我们人的信仰会很大的影响我们的品格。因为当一个人他真诚地去敬畏上帝，去敬爱上帝的时候，他就会有一种的动力，他会想去认识神的真善美，而且呢他也会愿意去顺服时间神自己的旨意，跟随神的那个价值观念，跟随神的原则来生活。所以这一切的那些价值观念，如果一个人他爱神的话，那就会在他心里面内化，成为他生命的一部分。然后这个品格就会影响他的行为，那他的那个行为怎么样的去待人处事的时候，就会影响他们周围的人跟这个社区。所以这是很大的一个关系。而且人的信仰，比如说如果一个人他信靠耶稣基督，他愿意跟随耶稣基督的榜样来实践生活的理想，或者是去待人处事的话，他的生命就不再一样。而且圣灵也会赐给他能力去做到他希望实践的理想。所以我们的信仰对我们的那个品格是有一个很大的影响力的。
啊，钟牧师谈得非常好哈，这个品格跟信仰的关系是一个依赖和传承的关系。嗯，因为信仰是根源，人的品格我想是内在生命和外在行事的一个合成体。嗯，也就是说，如果我们把品格比喻成树干，人生的影响力比喻成树荫的话，那这个树的根就是信仰。嗯，因为只有我们有信仰，我们来到上帝的面前，招来一位创始成终的，而且是一个美善的、良善的神的行为，来在我们生命当中出现的时候，我们外显的品格就得以实现。对，就像这个我们的信仰就好像一个根基，是我们去建立起这个那个人生的时候，其实就那个根基好。跟坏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啊，我们人生能不能够达到这一个成功或者是丰盛，所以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学习怎么样的去建立一个美好的根基。是的，我要给观众朋友们分享一个观点啊，生命和信仰是出自于上帝的恩典，也出自于我们每个人对上帝的回应，但是品格就可以训练，从我们的童年可以训练。那今天晚上我们的节目叫打下信仰的根基，活出品格的精彩，因此我们要带你去采访我们湾区的基督六家，他们引进了在美国有60年影响力的对青少年儿童的品格训练，叫阿瓦拉。我们要带你去看看他们如何在童年，在他们生命的萌芽状态，打下这种信仰的根基，打下这种认识上帝的门，让他们开这套门，让他们来塑造自己的良好的品格。我要带你去看看他们。其实我和我先生吧，像其实跟很多家长都一样了，就是对孩子今后的成长都是觉得是很重要的一件事。那我们觉得学业很重要，才艺也很重要，但是呢，品格更重要。那我觉得阿瓦纳在这一点上呢，就真的是他把一颗敬畏神的心放在孩子放在孩子心里，同时也把神的爱放在孩子心里。那我们就觉得，如果一个孩子他有敬畏神的心的话，他不会妄自尊大。同样呢，那孩子如果有神的爱一直在他心里跟随他一生的话，他也不会妄自菲薄。所以我们觉得这个阿瓦纳对他的那个成长，对他的品格的培养非常非常重要。另外有一点就是说，非常感谢这个阿瓦纳，就是说他们真的是寓乐于教，很多很多有趣的活动孩子们都非常喜欢，很多时候都是他们在玩的时候就学会了，比如说彼此相爱啊，团队精神啊。那我觉得这些对他的今后所有的品格的培养也是非常重要的。他最吸引我的小朋友的地方是他有那些 Awana 的教材，里面有很多关于圣经的故事。很多时候其实那些圣经的故事是一些预言的故事，跟他的生活都很即会跟他平时生活遇到的所有的事都有关系。咁佢好多时佢都会讲翻我听，同埋佢对嗰啲故事好有兴趣。所以呢，小朋友们到这里来呢，就像来到了一个大的家庭，而且这个家庭呢，每年呢都有新的成员加入，所以呢，这变得越来越大。我们做家长的呢，万分的感谢这里的老师和牧师。一言呢，从出生到今天一直都是在一个单亲的家庭里面长大。所以呢，他的个性上有很多缺失。在来8个月以前，在来阿瓦纳之前呢，我们参加过几个不同的教会。一眼一直都是非常难接受，甚至他会很严重的反驳、哭、叫、闹。最后一次我来到六家的时候，他忽然情绪变得很calm down，就走进了教会。那在这个当时我就认识了老师，那老师就跟我提到阿瓦纳，所以第二个礼拜我们就 join。 第二个礼拜以后的伊彦开始就很开心的笑了。3个礼拜以前伊彦放学回来，他就告诉我说，妈妈你怎么脸这么难看。我就说，妈妈今天呼吸好困难哦。他就跟我说，我为你祷告，你明天就好了，上帝会听到我们的祷告的。我就告诉他说 OK， 这个你赶快去洗澡，你然后来为妈妈祷告，
事实上第二天早上起来，我真的觉得我变好了，虽然我没有完全到我可以很舒服的去呼吸去做正常的工作，可是孩子的祷告带给我很大的信心。这个是伊言从来都没有过的现象。他是伊言是一个比较害羞，而且以前的伊言不是一个会替人设想的小孩，现在他会去做到关心别人，去触摸别人，去让别人感觉到他的温暖，他要让你感觉到他就在旁边 support 你，你并不孤独。从伊言第一次为我祷告那一天开始，我的感觉完全不一样。我觉得我的孩子长大了，我也觉得伊言是神给我最好的礼物当中的一个。我觉得这个背诵圣经呢，是阿瓦纳的其中的一个要求。那有的时候我们可能感觉它是一个很机械的东西，但实际上背诵呢有很多的好处。一个呢，它可以锻炼你的大脑；另外一个呢，背诵了以后呢，你又可以很灵活的应用出来。啊，我们都会背唐诗啊，我们会背一些成语啊。那么在美国，孩子们他背诵圣经，他就可以非常灵活的应用。那么另外一个呢，我们在教孩子背诵圣经的时候，我们也讲解给他们听，让他们知道怎么来应用圣经。所以呢，我们觉得阿瓦纳这个对孩子这种培养呢，实际上是真的是给他们从小就打下了圣经的根基，不光是在文化上，在信仰上啊，在道德上都有这样的根基。所以我们觉得阿瓦纳这样的配置呢，实际上是品格教育最坚固的一种方式。我这几年呢，在阿瓦纳服侍，我都一直确信主耶稣所讲一个真理，就是让孩子到我这儿来。那我觉得阿瓦纳就很认真的去执行这一个主耶稣的一个任务，就是我们让小孩子来，然后带领他们来认识神。那我觉得阿瓦纳一直吸引小孩的是他很多元化的一些活动。有时候我问小孩说，你怎么喜欢来啊？我喜欢来玩 game 吗？我觉得我们这阿瓦纳呢，它是一个多元化的活动，它让孩童呢在一个很欢乐很轻松的团队里面接受训练。所以我们的阿瓦纳呢，我们首先有很刺激的 game time 游戏时间，然后呢我们也有这个leader 跟小组的圣经背诵时间，然后也有大组的诗歌以及信息的时间。那我们说我们阿瓦纳，我们的阿瓦纳的老师，事实上我们不叫他们老师，而是称他们为 leader 领袖。那我呢也不是称为什么校长啊主任啊，而是称为 commander。 我们是以身作则，用榜样以及爱心来带领孩童，用生命影响生命，塑造他们按圣经教导的良好的品格。嗯，像我今天问小孩说，你们猜想看，我会知道你们每一个人的名字吗？他们说当然会啊，因为神已经告诉你了。我说这是其中一个答案，可是呢我觉得因为神他们每一个人名字都知道，身为一个 leader 的我们因为接触他们认识他们，我觉得透过这样跟家长有一些联系，我们希望小孩子因为受我们一点点的影响，他们整个家庭能够带动小孩子走得更健康的一个人生。我觉得看到家庭的改变也是我们一个很大的 reward。 好，我想这个教会是像一个家一样的因为圣经里面也讲说这个教会就是神在地上的家，所以这个家呢应该有那种让人家觉得宾至如归回到家里面那种感觉啊。所以这个教会呢要发散出这样的，那教会既然是家，家里面有长幼有老的有小的，所以我孩子们成为这个教会的未来的下一代啊。所以教会对于下一代的这个生命啊成长各方面都特别的关心。我们真是盼望他们能够在这场，像我自己的孩子从小也是在教会长大那他们现在都成家，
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啊，虽然那个时候还没有什么阿瓦纳，但是呢，经过这么多年下来，我们发现说他们在教会成长的孩子，啊，在面对难处、面对生活的时候，他们都有他们有神的话在他们心里面带领他们。啊，特别是我们是应该说是来美华侨的第一代啊，那我也是来到美国才走进教会，那在教会里面，那我们把孩子带进教会来，那这个成长中间呢，我们发现说在美国常常有人讲说美国的道德标准是什么，美国的道德成长的 是什么，对吧？我们在中国，我们有礼义廉耻，有一堆的那些中国文化可以来教导他们。那到美国，我们怎么样去教导他？甚至像我们自己的孩子，有时候常也会讲说 "I'm American"。好，那通常这种情形下，我觉得，因为我们的孩子在教会长大，你知道，我有一个宝贝，我可以用，就是圣经。我说 "OK， 好，那你 You're American, I'm Chinese." OK， 我们打开圣经，啊，那上帝说应该这样子做，对不对？啊，他也是信主，你是基督徒，你在教会里面长大，你这个变成我们家的一个标准。那这个标准在我们孩子成长过程中，成为一个中心。这个信仰的根基，还有品格的塑造，对一个人的成功与否，实在是非常的重要哈。为什么这么讲法呢？曾经有个专门负责教养儿童的一个专家讲过一句话，他说啊，一个孩子将来成功与否啊，有两个重要的因素，第一个就是他的 IQ， 第二个就是他的 EQ。 IQ 就是我们所明白的智商， OK， EQ 就是我们所明白的就是情商， OK 哈。但是呢，这两个因素当中，他们互相的比例是怎么样呢？你猜想 ，IQ 只占 20%，EQ 呢却占了 80%。 哇，那你说究竟 EQ 是什么呢 ？EQ 我们所明白的就是他这个人呢的情绪稳定，人际关系非常好哈。那么这个就是所谓的我们所讲的信仰的根基，还有品格的一个塑造哈。而且圣经也讲 EQ， 但是圣经所讲的 EQ 它用另外一个属灵的名词，这个名词是什么呢？这个名词就是圣灵的果子。 OK， 圣灵的果子有九方面的表现，哪九方面呢？就是仁爱、喜乐、和平、忍耐，还有信实、良善那么恩慈，还有呢就是温柔节制，这九样哈。那这九样呢真是构成一个人呢他的品格的美德是很重要的因素哈。那么这些拥有这些品格呢，就决定一个人的成功与否。观众朋友们，刚才你看到基督六家的阿瓦拉，他们在儿童训练当中能够使用有效的沟通方法，塑造自己的独立、自主、开放、接纳、包容。我想这些品格在他们童年里边扎根，对他们人生有何等大的影响。你也看了他们的牧师和阿瓦拉的老师他们个人的分享，那我要请朱牧师，你从圣经的真理和上帝的教导给我们分享品格与我们的信仰之间的关系。好，当看见那些片段的时候，一张张美丽的小孩的天真的笑容啊，让我想到人其实是神所创造的，我们相信其实人在母腹的时候，神已经开始塑造他们、认识他们，而且神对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美好的计划、美好的目的。神也创造了家庭这一个制度，来帮助儿童在成长的过程里面，因为有父母的同在他们的关爱，以直到儿童成长的时候，他们可以认识神、认识真神、认识他的原则、他的旨意，分享神一切的美善。然后在这一些的爱的成长里面的时候，他们可以建立他们的人生观、他们的价值观、他们的品格。
所以我想父母很重要的那个角色，嗯，父母怎么样在家庭里面去提供一个安全的环境，一个充满爱的环境，去培养他们的下一代，这是非常重要的。万丈高楼平地起，嗯嗯，所以当我们去帮忙小孩子去建立他们的品格的时候，我想是要从小就开始带领他们，让他们知道神是爱他们的，神在他们生命里面有一个目的，也教导他们神自己的那些原则，然后他们就可以慢慢的来学习。我们父母呢是不可能在24小时一天去看着保护我们的小孩，但是神可以。当如果小孩子认识神爱他，然后他们知道这一位爱他们创造天地宇宙万物的真神会与他们同在的时候，他们就有这个安全感，他们就有力量面对挑战，而且呢他们也懂得怎么样分对错，知道人生的意义，自己的价值。当面对挑战的时候呢，他们可以从神的那个圣经里面的话语里面，他们就可以选择走在一个正确的道路上面。所以就是父母不在他旁边，他也懂得怎么样自愿地选择一个正确的道路，所以这个很重要的。我想如果很多父母从小就把他们的孩子们带到这个神的面前，帮助他们建立一个正确的一个信仰，然后他们就可以成长，他们就可以培养他们的品格。因为真的我们人生的这个灵命属灵的生命其实是影响着我们的品格，而我们的品格是影响着我们外在的行为，我们怎么样的跟其他的人相处，跟我们的医生。我记得我小时候当我做了基督徒之后，我妈妈看见我生命的改变，我对人的一个态度的一个改变的时候呢，当时他还不是基督徒，但是他就叫我要带领我的弟弟妹妹都到教会去，因为他希望他们可以学习到一个正确的人生观。的确，当我的弟弟妹妹他们成为基督徒之后，他们的信仰也影响他们的一生。所以我在这儿鼓励所有的家长，希望大家可以在你的家庭里面用爱去培养你们的下一代，帮助他们建立这个美善的一个品格，也希望大家可以带领他们到教会里面去，可以让其他的弟兄姊妹、其他的人一同的来培养他们，让他们认识神，认识神的爱，认识神的原则，然后行在神自己的道路上面，到老也不偏离，得到神自己的保护、引导跟祝福。刚才朱牧师给我们分享了信仰与品格的关系，我相信当一个人有了信仰，有了纯正的信仰，有了对那位创造我们的主的一种认识和敬畏的时候，我们的品格在一生当中都变得非常的容易和自然。当我们没有认识到上帝的时候，我们可能随着世俗的潮流，因此品格是可以训练的。从今晚我们看到的这些儿童的训练，从朱牧师的分享，我们实在看到了打牢信仰的根基是何等的重要。你愿意你的孩子成为一个有影响力的人吗？成为一个树荫可以遮蔽很广阔的地方，让很多人在下面能乘凉的人吗？那你就好好的带你的孩子能够打牢这种信仰的根基，然后我们的品格就可以通过操练，通过实践，通过人生的运行，能达到这种优秀的品格。那我们今天我们要请朱牧师来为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尤其是你们的孩子们他们能够从小有一个良好的品格和根基来祷告。我相信上帝的力量透过我们牧师祷告会产生果效，会影响，因为我们是邻里的相通。各位观众，让我们一同的祷告。
慈悲的主，我们感谢你，感谢主你自己的创造，你爱我们每一个人，你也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通过你的话语认识主你自己的原则，知道神你让我们在生命里面应该怎么样的过一个道德的生活。神啊，我们就求你自己亲自的引导，加添我们每一个家长的能力，帮助我们，让我们自己可以有一个美好的榜样，也让我们的家庭可以蒙神你自己的祝福。我们特别为到我们的下一代，我们的孩子们来祷告，求主你让他们从小的时候就能够建立一个美善的品格，让他们懂得美善的分别，让他们懂得怎么样去跟随神你自己的旨意而行，让他们在主你自己的平安喜乐当中可以健康的成长。我们这样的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祈求，阿们，阿们。见证真爱，活出精彩，活出精彩。今晚我们与你分享的这个节目是打牢信仰的根基，活出品格的精彩。品格可以透过在童年的训练让他们打好这样的基础，可以让他来认识上帝跟生命真道的源头相连。欢迎你带你的孩子来到我们的教会，我们是圣马雕社区浸信会，我们有国语、粤语和英语，我们的主日学主要的功能就是带领孩子来认识上帝，建立孩子们童年的这种品格的基础。欢迎你来到我们中间，我们也欢迎你去到你相邻的教会，能够带你的孩子在那里去认识上帝。谢谢你们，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各位再见。好，观众朋友们，我们现在有一个特别的信息与你分享。我们的节目叫《活出精彩》，我们不只是希望透过音频与你分享我们的观点，我们更希望邀请到你来面对面，一起来分享我们生命的经历，分享我们人生的见证，分享我们内心的需要，建立我们的情感。我们的团契叫围炉夜话，每周星期三晚8点至9点30分，欢迎你拨打我们的电话650-576-1029，你也可以发 email 与我们联系，我们欢迎你们的到来。圣马雕社区浸信会是由一群蒙神呼召的美国华裔基督徒组成的信仰纯正基督教会，宗旨是以真诚分享主耶稣的爱，以仁爱服务社区，以忠信培育信徒。这里有神的同在，有人间真爱，这里是人生港湾，是倾心家园。欢迎有粤语、国语和英语的聚会，欢迎你和你的亲友光临。